今天呢也发生了一件事情，就是啊赖世宝他鞠躬道歉了，怎么回事呢？原来是他开车出包，居然呢撞上了行人，人家刚好就在斑马线上。那他还原事发的经过啊，今天有90度鞠躬道歉啦。不过他说，因为路口真的是太暗了，就好像感觉上不解释还好，一解释大家反而更气，就说啊你道歉就好，讲那么多干嘛？对，我要真的很慎重的呼吁大家哈，因为从去年就修法了哈。现在过路口，你看到红绿灯的时候，你没礼让行人是重罚1200块至6000块以上，所以你肯定要注意一下。所以我们现在开车的时候，大家都会很小心。只要到路口的时候看到斑马线，我看所有车辆都会马上停，然后后面开始塞。哎，我还是碰过不礼让的啊。哦，真的吗？对啊，我自己开车我都觉得还蛮害怕的，因为忽然怕被罚钱，是不是？会不会被罚、啊？然后你不礼让他会不会很危险哦？但是第二件事情是这样。过去呢，有网友就去挖出来了，因为昨天我先跟各位讲一下，是大概晚上9:11的时候，他开一台白色的休旅车，然后撞到了一个要行经马路，在大安区瑞安街的行人，然后这两名妇人呢，一个是63岁的张姓女子，59岁的蔡姓女子，那分别呢有头部撕裂跟脚踝骨折，所以这个新闻本来没有什么。就行人嘛，然后开车人失误嘛、那交通事故嘛、我们都认为是这样、可是后来呢，赖世宝先在他的脸书贴了一个道歉声明，我的天啊，你不贴道歉声明还好，一贴之后大家全部都公干你，为什么呢？他说呢，因为呢，他行经瑞安街转弯的时候，因为天色昏暗，然后及 A 柱死角、加上绿灯前行左行的不慎撞上两个人，后面呢，大家就开始去抓语病啦、什么语病呢？哦，你全部怪给 A 柱就对了啦。然后发生事故道歉之后还要找理由，那你要不要下台鞠躬负责啊？然后就后面也有人说哈，你看到真没看到人，却看到他们在聊天，那这是语病嘛？你说你不看到人嘛，天色昏暗嘛，但是你又说他们在聊天，所以这有语病嘛？所以下面网友就倒成一遍，那就有人再去挖啦。哎，你赖世宝对于平常在立法院看似专业，可是你自己在2023年6月23日的时候写了一篇文章，洋洋洒洒写了一篇。反对当时交通部要修正这个行人交通的相关法案的时候，你骂说礼让行人是白痴政策，果然以身试法，看得到他就直接给你转过来。天哪，这个回力标有点大。所以各位看，赖世宝是马路三宝，我不知道，因为如果晚上昏暗的时候你觉得不适合开车的时候，我是要奉劝大家，为了交通安全，你不要硬要上路啊。而且晚上9点多的时候，确实天色昏暗。所以要行经路口的时候，你还是要小心行驶啊。尤其你是立法委员，你一旦有一点点小小的失误，哎，这是会放大检视。可是放大检视到最后才知道说，哦，原来你在2023年6月23日的时候认为交通部要修这个法的时候是一个白痴政策，所以你做了相关动作，是不是回力不要打到自己呢？这个我们就不知道。但是我知道赖世宝。绝对是开车的三宝，我会小心一点的。因为今天有发生这个事情，虽然说他有道歉的啦，不过呢，当然就是毕竟就是撞到人啦。那对于形象来说，尤其他又讲了那些话，的确是有一点点伤害他自己本身的威望啦。因为其实他过去也都做得不错，那么在大安区有蛮高的支持度。那接下来对于这个政治面来说，会不会对他未来的发展有变数呢？啊，当然了，因为赖世宝的话，他受访的时候他还讲了一句哦，他说呢，这两个人呢一直在聊天，可能没有看到车子。哦、然后就一直说都是被撞的人有事、哦、他们自己有错，他没看到我啦，我车转弯、哦、我不用看他，是他要看我。那你觉得这就是完全就硬凹嘛？身为行人我很生气。而且你说这个 A 柱那个车是畅销车款嘛，很多人都有看过，是有开过那个车子。A 柱没有因为是你是赖世宝开，就突然间变得很肥大，变成肥大版的这个 A 柱。问题就在于你自己开太快，自己没看到就认错、道歉、赔偿、接受法律的责任，那么简单。就他在那边解释一堆，一下就讲车子
的问题，一下讲行人的问题。这行人他被撞倒还伤到骨折呢，这可大可小。车子如果再速度再快一点，是可能会严重受伤。所以赖世葆原本呐、啊，他在政治上面的影响就是说，他明年想要去选总召，然后因为国民党内部也在酝酿说给傅昆萁当总召，似乎国民党民调是有在下滑，想要终止一下这样的一个状况。那赖世葆明年很高就会出来，很可能因为这个原因，让赖世葆明年选总召之路就打断。这样会不会让傅昆萁连任总召，或者国民党会派其他人出来？哦，这个可能就是要做进一步观察。哇，那国民党现在真的是蜡烛两头烧哎哈。哦，对，本来想要换一个新的人，哇，结果自己出包了哈，好好道歉不就好了吗？为什么要讲这么多？结果反而引火上身。好，可是呢，很多人就说，哎，那这个赖世葆他的确是犯了这个交通法则嘛。好，虽然说有道歉了，那这个蓝营党团的态度怎么感觉上好像有一点点哦静悄悄的哈？那可是先前那个王义川他不是也有违规吗？对不对？那他有道歉嘛？可是当然那时候就是被批得很狠。我问一下明玉姐，那这样子是不是被说双标？你怎么看？其实是双标很多啦。那譬如说像王义川当时就是这个，就是他不是被跟监嘛，然后就跟到他有拍到他的这个就是有违规嘛。那违规说实在你就是缴罚款，然后该怎么样就是怎么样啦哈。那我必须讲就是说，你哪一台车没 A 柱啊？不然你就是去发明把车把真的什么叫 A 柱，就是那个挡风玻璃前面的那个柱子嘛。对呀、啊，啊那个 A 柱就是整部车很重要的一个梁啊，有 A 柱、B 柱、C 柱啊。就我也会开车啦，所以那说你哪一台车你没有 A 柱，你把 A 柱拆掉，你整台车不？就除非敞篷车吧，敞篷车也是有啊，所以这个不要，这个很多网友第一时间就讲说，哎，你这个他就说赖世葆就讲说千错万错就是 A 柱的错。那问题是大家也有教学嘛，就是如果你有 A 柱的话，你要怎么样？就是你可能把头稍微探过去一点，然后过马路的时候呢，去看，就是还是停看听啦，就是慢就对了哈。对，而且人家这个就是两个人在过马路，过马路你本来就是要礼让行人，这个是天经地义的事情，所以不要找理由。那你一直在批王义川说什么？他违规，那人家违规，人家也没有在那边辩驳啊，就讲说哦什么，因为我 A 柱我没看到红灯，不会嘛？所以你当时就是说你要再推更远，比如说徐小昕，对不对？徐小昕你被人家罚单，好呢还赶快跑去跟警察讲，把那个口罩拉下来说，你知道你认识我是谁吗？不是，这都不需要啦，这不需要，你反而你犯错就是承认就对了，对，尤其这些都是公众人物，尤其是民意代表哈、当你就是说你要制定法令哈，尤其是制定法令者，你还去讲说哦什么这个。什么礼让行人，这个他会觉得这个是这个，就是说他会对礼让行人这件事情他存有疑义的话，那你偏偏你又是制定法律的人，那你现在又犯了这样的错，我觉得这种就是公众人物，你就是不要找理由，错就是错，你就是道歉，免讲遐多，不然你反而会被人家这个越揪越多。我会觉得说，哎，赖世葆，你本来这个是可以全身而退的，现在反而对，现在反而这个。落的一个晚节不保啊！我觉得何必嘞？他本来这一届做完，他可能是要交棒嘛，交棒。你不管是李博毅啦，或是这个徐宏庭啦，那一区啊，那一区就文山区嘛，那你何必落得这个晚节不保？一山哥你怎么看？对，这真的是 A 柱的错吗？所以要换柱，换柱，车子就没了，换柱。我要讲的是说，就不要硬凹啦，撞到人就撞到人，而且我觉得他的车速不慢哦，因为你看可以撞到甚至是骨。的状况，我们就不要说礼让行人，我们通常左转的时候通常会减低速度嘛。那为什么撞到人，而且还会撞到骨折哈？这表示他开车的相关的一个行为或者习惯都不佳嘛。第二个就是说，会不会因为换这件事情不换董召？我觉得倒是不可以放心，因为国民党傅昆萁就是下线。如果连金融的所谓的炒股案都可以做到国民党总召判刑确认了，这个判刑还没确认。但是我要讲的是说，这已经构成了罢免赖世葆的条件。不要忘记了 ，Thank you 当初被罢免的时候，国民党罢免他的理由有一项叫做酒驾，而且那个酒驾是侦测，后来证明是侦测是零哦，根本没有酒驾这个事实。你把酒驾贴在 Thank you 身上，要罢免 Thank you， 结果陈柏伟被你罢免了。那撞到人这样的事实，这么严重的事实，难道不构成你们国民党嘴巴里面讲的要罢免的事实吗？所以国民党不要再
在修改选罢法了。明年大罢免失败，赖世宝这个撞到人的行为已经构成所有的公民青鸟们罢免他的理由了。哇，那看起来要是真的大罢免时代来临，这个蓝绿的攻防想必又是一波接着一波吵啊。不过今天赖世宝的事情就是告诉我们大家，那个开车的时候还是要注意一下，好，不要让台湾真的变成行人地狱。还有重点就是，身为公众人物，犯错了就承认就对了，别硬熬。